好，現在外界在觀察說高市早苗是不是把日本整個拖向了地緣深淵呢？就是因為這一句台灣有事論，大家在說踩到了中國的主權紅線。那日本特使您看到急急忙忙趕快飛到這邊，要來北京要來滅火，但是您可以看到，其實中國這方的態度呢，中方官員是雙手插口袋，被認為說顯然這個怒火並沒有平息，而且越燒越旺。我們就來看一下當時的畫面。好，现在中日雙方的關係真的是越來越緊張，但是呢，現在大家在說高市早苗好像不但沒有要滅這一把火，而且反而是往火堆裡再倒汽油。因為日本媒體在爆料說，高市可能會在12月26號的時候，剛剛我們來賓也提到要突襲參拜靖國神社。好，時間拉回到2013年，其實安倍晉三就是選在這一天，他用首相的身份去參拜了靖國神社。但是這個舉動呢，不但是挑釁，而且是赤裸裸的把這個歷史的傷疤揭開來，把中國的國仇家恨踩在腳底。好，大家就在想說，高市這個舉動參拜靖國神社是豪賭嗎？還是說高市現在就是全面失控了？那苑老師，您來看北京方面呢，會怎麼樣讓日本付出代價？我覺得這一次問題之所以嚴重的話呢，最主要是有4個方向的啊，這個讓這個北京覺得非常不爽。那麼我前面要講到，剛剛這個劉勁松跟這個金井正章啊，他們之間的話呢，確實應了現在時下一句很流行的話了，就是說劉勁松是從容容啊，2個手插在2個口袋裡啊，然後那個金井正章呢是匆匆忙忙了啊，還沒有連滾帶爬，其實也差不多了哈。那麼我要順便要解釋一下，跟剛剛大家講，2個手插在2個口袋裡的主要的目的就是不握手。啊，這是外交動作，這是不握手。這裡面實際上大家要了解。然後呢，針對於日本人呢，非常要面子。那這個金井正章呢，急急忙忙跑去啊，真的是有一點這個匆匆忙忙啊。我覺得他去的時候呢，他不得不去啊。他其實是負責大洋洲事務的，他這邊要測探一下口風，大陸生氣到什麼程度？大陸生氣的主要原因有4個方面。第一個的話呢，高市早苗用的語言啊，它的 implication， 那它含義上是的確燃起了歷史上的仇恨，因為他用了唇亡危機的時候啊，然後呢918事變也是唇亡危機，77事變也是唇亡危機。整個日本侵略中國的過程當中的話，常常用了這套借口啊。這個雖然是借口，但日本拿來當這個軍國主義的發展，就發動戰爭的主要目的就是為了日本的唇亡危機。這是第一點。那第二點的話呢，我們可以看到後續的發展啊，後續的發展的話呢，整個過程當中啊，高市早苗不但是死不認錯啊，而且後來講話一次比一次的狠。為什麼呢？我可以告訴大家一件事情，就日本高市早苗剛當選這個首相，剛在川普面前的話呢裝可愛，然後在印尼總統面前把椅子拉近距離，表現的都很可愛的這種感覺啊，非深受年輕人的喜愛。年輕人當中82%支持他，年輕的女性88%支持他，全日本人的話呢，年輕人18歲到30歲人通通支持他。所以後續的發展，那民意的話呢，基本上也高居不下。就是大陸無論如何怎麼樣警告，都至少有46%以上，甚至60幾、40幾。整個民意來講的話，以日本現在的首相的領導地位來講的話呢，這個比例實在是高的有點不像話，讓中國本身來講真的是面子拉不下。最重要的是政客當中講話的有幾個人哈，鳩山由紀夫啊，說他小狗叫來叫去，對不對？野田佳彥講說你根本很不得體啊，你沒經驗，對不對？然後呢，最嚴重的是石破茂講，一開始就第一個就反應了，但是很遺憾的，這3個人都不重要。真的是吧？麻生太郎沒講話啊，有影響力的人都沒講話。那麼在這種情況之下的話呢，你可以看得出來，那大陸目前為止的話呢，真的是因為很生氣，所以劉勁松跟這個金井正章裡面的表現的態度是告訴你啊，你看那個大陸的這個外交官的話呢，每一件事情他們都是有動作的。其實，因為我們長期沒有外交關係，所以我們對於外交官的訓練，就是基本上變成愛不愛台灣的這種觀念了。其實大陸的外交官，他每一個動作，他講的每一個字、每個詞，那麼這次當中的話，最重要的外交部的裡面所展現出來的，一個是發言人叫林健，另外一個是日本的總領事叫薛健，雙劍齊發，他們講的事情真的比較嚴重。一個林健就問你日本到底要幹嘛？你對台獨要發出什麼訊號？你回答一下。到目前為止，日本沒有回答。那個薛健更不要講了，直接把這個莫名其妙冒出來頭給砍下來。我今天上午還跟一個日文很好的學生問了一下啊，他說他的話就這個意思。是好，現在呢，剛剛
岳老師幫我們提到了，現在日本的年輕人是真的蠻喜歡高市早苗，也可以說他在日本的民調真的就是居高不下。但是我們往外看呢，現在日本的外交，大家說是不是全面失控了？因為除了上任不到1個月，現在中國方面氣炸了。那我們看到韓國也因為獨島的問題召見了日本公使，提出了抗議。而且您從圖卡當中看到了，國會議長直接要求日本說，必須要展現出對2戰的真誠反省，還有負責的態度。俄羅斯方面也是出口警告，說對日本外交官等30個人祭出了入境的禁令，而且在北方4島展開大規模的軍演。那北韓呢，無獨有偶，公開批評說日本撕下和平國家面具，暴露了戰爭國家醜惡嘴臉，而且警告說日本挑釁的話是要付出代價的。好，現在大家在看說高市的路線現在蠻激進的，1個月之內哇，一口氣得罪了中俄韓朝這4大國，也讓其他的亞洲國家其實感到蠻緊張的。所以幹哥就您來看，日本的外交再繼續這樣發展下去，會不會陷入全線孤立化這樣的困境呢？高市早苗，你絕對不要因為你的民調升高而竊喜。我可以告訴你，日本年輕一代根本不在乎政治，更不在乎國際局勢，跟我們台灣小孩一模一樣。他們连他們自己的定位都搞不清楚，所以你以為從這個來自這些年輕人的高支持率對你有什麼幫助？你要回歸現實，你要回歸為什麼中韓以及俄還有朝4個國家現在都對你表現出強硬的態度，那就是因為你最近的這些言行會導致這些國家側目。當然會側目啊！什麼叫做存亡危機？存亡危機事態的意思是什麼？意思就是說，萬一發生了這個不確定的情況之下，日本要再武裝嗎？其實再武裝這個議題，幾十年來、半個世紀以來，都是亞洲周邊國家所害怕的，很忌憚這個問題。日本它因為憲法的規定，它不可以再武裝它的這個部隊。那如果說它能夠它現在派駐海外，它只能就在一種什麼，就是一種人道救濟的那種狀況下，但是它絕對不能成為一種派兵也就是說，波斯灣戰爭打得多兇，沒有日本軍隊，沒有日本自衛隊，為什麼？因為你在憲法不准你派。現在你高市早苗，你突破這個禁忌之後，所有國家側目。我跟你講，遠在澳洲1萬公里以外的澳洲，它都側目，為什麼？他最害怕這個，因為澳洲吃過虧的嘛。澳洲、紐西蘭、印尼，每個國家都怕再吃這個虧，所以鄰近的國家那更不用講了。高市早苗據說12月26號要去參拜靖國神社，我看是真的。他現在都不敢講話，為什麼？因為我真的要去啊。為什麼？因為我要繼承安倍的遺志啊。安倍13年前去過啊，當時去的時候的結果下場是什麼？就是稀土不給啊，大家還記得嗎？北京當時就說你這樣搞的話就不給。這13年來，日本受到教訓了。本來是90%靠大陸，現在5%靠大陸而已了。他們已經趕緊想辦法彌補了。可是那時候真的非常嚴重啊！所以大家曉得說，你如果說你真的去參拜靖國神社，就有點像納粹集中營一樣，那是永遠的恥辱。但是日本的民族性很奇怪，他認為這些人是英雄。這些靖國神社3種人啊，一個什麼日俄戰爭。還有什麼中日戰爭，還有一個太平洋戰爭，3種人，這3種人他們派出去的都是侵略者，都是各國厭恨的人物。結果他們現在供在靖國神社裡面246萬名官兵的香的牌位，你去參訪他，你就是怎樣？你就是不尊重周邊的國家，尤其是南韓跟台灣跟大陸。所以大家就曉得說，他如果膽敢去的話，那他就跟周邊國家幹嘛？就是宣戰。所以俄羅斯說，我現在開始舉行軍演了特別針對北方4島舉行軍演。北方4島哪4島？國後、澤州、色丹、池武這4個島。這4個島的爭議已經80年了，到現在不能夠解決。俄羅斯再次軍演就是告訴你說，不可能解決，我不要跟你談。那日本到現在，你看得罪大陸以後，俄羅斯對他也那麼強硬，朝鮮也不遑多讓，韓國為了獨島也是這樣。你就覺得四面楚歌，川普來幫忙吧，沒人要幫你。
哦，確實，那日本這樣動作頻頻，大陸方面是怎麼樣反擊？我們就來看到，因為日本從1956年加入聯合國之後，隔2年，1958年就非常開始很積極要爭取非常任理事國的資格嘛。其實這70年來呢，一直有機會就想要希望可以得到這個安理會的常任理事國的資格。對日本而言，這也被看作是他們戰後國家正常化的最後一步，所以歷任首相其實他們心中都有這個夢。但是現在中國駐聯合國代表就直接宣布了，說日本根本沒有資格成為聯合國常任理事國。好，大家再看，就因為高市的這一句話，讓這個日本的這個入常夢是瞬間清零了嗎？哦，這個議題要分成2個層面先來說哈。我們現在說第一個層面，台海的一個問題是全世界的問題，因為台海當中包括了亞洲的一個航線，包括了能源，包括了電子產業等等，這個我們就不再贅述哦。但之前駐韓美軍有說過，未來會有2個任務，一個是防衛朝鮮，另外一個就是台海介入。就是台海如果有事的話，駐韓的美軍，韓國不加入哦，駐韓的美軍他要加入。今天意大利媒體直接說哈，其實中國很怕一件事情。我剛刚有跟各位說，中日2國極度的克制哦。意大利媒體他說，中國最怕的就是萬一日本再武裝，同時去介入台海的話，同時美國跟台灣跟日本的一個介入，會不會對中國比較有利？這個是不一定的哦，這是不一定的。先有這個條件，但是我們來說這個入常哦，講到這個入常夢，日本就真的難了。為什麼有真的難的呢？我們去把那個聯合國的定義先抓出來哦。聯合國的5常是哪5常呢？很簡單，2次世界大戰當中帶領着全世界去打敗那個邪惡軸心的，叫5常。哦，所以當時中國、英國、法國、美國、蘇聯後面改名叫俄羅斯。那我們來看哦，誰被撂倒？撂倒當中第一輪是日本、德國跟意大利。所以那時候最早的時候，這3個國家是美軍進去托管，它的定義叫托管。後面發生了韓戰，韓戰完之後又托管的一個地方叫做韓國，所以簡單的說，就定義上來說，如果我們就聯合國的定義，它要入常，這個是有它的一個困難度的。第二個，日本當然有它的一個強度啊，日本的強度是它目前在全世界的經濟是排前5大，目前美國、中國、印度、德國、日本大概就是5大當中在盤旋，軍事的話大概是排前10大，但就定義上來說，這是第一個比較麻煩的定義。第二個是你要跟中國去在聯合國當中比投票，連美國都比不贏。為什麼連美國都比不贏呢？我來跟各位說哈，在過去40年的過程當中，美國人曾經叱咤風雲，但後面美國人發現要經營國際關係好累喲，又要人，又要錢，又要不同的語言。那過去是所有的人都到美國去讀書，那很簡單，最精英的人都去英美讀書，以後這些人當總統呢，當然是比較親近我們啊。可是過去40年當中，中國很認真的在經營非洲、中東、拉美等等的關係。所以呢，要人給人，要錢給錢，你有什麼需要？而且他們也說哦，他們不會像過去殖民地的一個時代去來殖民你。那中間有很多的因緣際會啦，所以我們簡單的說哈，在聯合國比投票的話呢，現在美國都沒有辦法撂倒中國的情況之下，日本要入常，看干蛋共3個字不可能。好，更多精彩內容我們稍後回來。地缘政治、美中之爭、戰略價值、強權崛起、小國生存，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，掌握世界脈動，全球觀點盡在